前段时间用这个红木当中最硬的木头紫光檀做了一个非常简约的蜗牛茶盘，很受粉丝们的喜欢。刚好香港的一位粉丝刷到我们的视频，亲自开车来到我们厂里，挑选了这一块紫光檀的木头，说也要做他那个款式，因为那个款式不但简约耐看，很好用。当然，茶盘做好之后，为了保证木头的原汁原味，不上油漆，不打蜡，纯打磨就可以了。好的，现在就给你安排一下，下面看一下制作过程。